下午的5:35，现在北极府玄天上帝这边是电音三太子，听一看是电音三太子，还有喷火活动，喷火，我们就在今天呢5:35公开我们今天的2只碰1只尾数，因为今天是玄天上帝啊，玄天上帝庙啊，就是北极府的玄天上帝庙，我们今天在这边公开一起啊，我们在玄天上帝的圣诞公开一起啊，0626去碰零尾，0626碰零尾，也就是说102030，0626去碰零尾，看这个喷火的啊，那个电音三太子来了啊，我们今天啊，玄天上帝啊，玄天上帝啊，这边圣诞，祝大家啊，这个在电音三太子的这个舞蹈下呢，舞出个0626跟零尾，祝大家今天中奖，本钱多少呢？本钱480块钱，480块钱的话，中奖是5300啊，480中奖是5300，4800你大概约1:11，11倍多了，1:11啊，1:11，480块钱本钱，0626去碰零尾，啊，这个月份呢，我们前几期啊，9期输了，告诉你，我前面20期我就有中三星，中了10几次2期，大家不会赔钱的。你们仔细对照，我把我中奖的号码跟各位再回复一下，你可以看看本周中奖，然后到了明天、后天我们就开公开本月中奖，我们都是公开在我们电脑网络上的 YouTube 电脑网络上，没有欺骗任何人。如有任何欺骗行为，你可以随时告我诈欺罪啊，随时告我诈欺罪，我等候你来告我啊。如果说你认为我是做正确的啊，请大家也不要常说好啊啊，说鼓励我的，我通通不需要，我是正派经营的，但是我还是再三的感谢你的支持。环球邮报记者燕国龙在台啊，你看现在是电音三太子的表演啊，我们是在台北的北极府玄天上帝庙的报道。